这个是 A 班吗？嗯嗯 看一下他写的。 训练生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坤制作人。刚才在走廊里仔细的看了大家写给未来的信，在你们身上，我看到了两年前的自己。老师好，我叫蔡徐坤，因为我喜欢站在舞台上唱歌跳舞，所以我来了。懵懂、激动、彷徨，可能还没有机会合作的兄弟们。 加油！很多人都在等待一个舞台，为了这个舞台，很多人一直在挣扎，和自己对抗。你们辛苦了。我不敢说你们每一个人的未来都一定是光明的，我不能把它描绘的太过完美。 倘若如此，你还愿意一如既往的全力以赴吗？问自己，是否真的热爱？是否能够做到一往无前？这里是残酷的战场，但每一个为前进而留下的伤痕。 都将是你的荣耀勋章。很荣幸这一次能作为青春制作人代表，给你们一些经验的分享。最后，致未来的你们，别着急回应所有的声音，你的作品是舞台。训练生们，期待与你们的会面。